电饭煲做枣泥核桃蛋糕也太强了！上回用烤箱做，就有朋友问主播，电饭煲能不能行呢？我试了一下，何止是行，简直太行了！我们切开看看，对比烤箱版蛋糕的横截面，电饭煲做出来的也很蓬松，做法简单，全程不费脑子，不费力。去核红枣蒸熟后加牛奶，用绞肉机打成细腻的枣泥，接着磕入鸡蛋的1家4口，齐齐搅匀，然后就加入红糖、面粉、小苏打盐和玉米油，继续搅匀。这个步骤和之前的烤箱版一样，详细配方可以参考主页视频。最后加半碗核桃和冷均匀，直接把蛋糕糊倒入电饭煲胆里，表面撒上一些核桃，就可以放电饭煲里。盖盖用慢煮饭模式煮2次，大概煮1个半小时的样子。煮好后用筷子插进蛋糕里，没有蛋糕糊粘连就成功了。用电饭煲煮的超容易脱模。切开看看蛋糕内部组织，上面是烤箱烤的，下面是电饭煲做的。烤箱烤的会更松软，电饭煲做的更紧实，但依然很蓬松。浓浓的枣泥也太香了。表面核桃虽然没烤箱的焦香，但不容易上火。